苍茫寿世，水源就是命。赤脚部落和黑羽部落为了一片水源开战了。3天后，黑羽败了。失去水源就等于失去活路，黑羽部落只能退回荒原。可命运的裂缝已经在他们头顶打开。天上掉下来一个人族，他没有兽耳，也没有兽尾，就是他！这个无毛灾星砸碎了祖灵庇护，黑羽战败都是因为他。人在受世，先修城墙。该死！我不是还在勘测地下暗河吗？他没有皮毛，没有利爪，没有图腾印记，他是无毛灾星。义理开始，把灾星交还荒神，换黑羽一线生机。等等，我这是穿越了？我前世不是工程师吗？我明明在勘测地下暗河，怎么一睁眼跑到这种地方来了？这老婆子是谁啊？这些长脚长尾巴的又是什么情况？怎么上来就要献祭我？野人部落吗？30天，赤月升空，兽潮就要来了！等等，老太太，你讲讲道理好不好？我前世是工程师，不是什么灾星。你们拉肚子咳血是水有问题，伤口化脓是没消毒，打不过别人是武器太落后。这锅怎么也甩不到我头上吧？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什么拉肚子？老身听不懂。今天就要献祭你！住手！他不能杀。陆清河，你干什么？难道想让部落跟着他一起死吗？他不是灾星，他看过藤蔓结扣，看过祭坛石缝，也看过守卫站位。这是在绝境里还想找活路的眼神。他现在被绑在这里，手无寸铁，把活命的希望寄托在杀一个手无寸铁的人身上，是懦夫的行为。不献祭他，谁来平息水里的毒？谁来治愈战士的伤？谁来治愈战士的伤？结构弱点，我看得见。材料弱点毒素流向，生命衰败，全都变成了图纸。能量传导受阻，旧伤影响法力。神迹，断脚鹿神选中了他。他不是灾星，他是新物。再见新物。不是，我刚才还差点被祭天，怎么一眨眼全跪了？这职位听着不太正规啊，是酋长、祭司还是部落客服？还有刚才那道光，不会是系统到账了吧？那完了，修路、盖房、造城，这不全是我专业对口吗？这美女谁呀？长得好看就算了，手脚还这么利索，我现在这身份不会真成部落的老大了吧？那这么说，是不是还能娶好几个媳妇儿啊？都别磕头了，抬起头来。第一个问题，部落现在还能喘气的，总共有多少人？第二个问题，存粮按最低消耗，还能撑几天？第三个问题，最近病死的人，死前喝了哪里的水？你难道不先为主无安魂？
闭嘴！展开天宫乌眼。你们没有被神明诅咒，真正的厄运是毒水、感染、缺盐，还有防御为零。给我30天，我要在这片荒原上给黑羽部落造出一座连神都攻不破的城。住手！把水袋放下！住手！水，少爷，你给他喝这个，是嫌他死得不够快吗？血丝兽幼卵，比大型凶兽更麻烦。这是毒水，是水鬼在里面下了诅咒。不是水鬼，是虫卵。最近死的人都是喝了生水。你，还有你身后的几个壮汉，全都过来。我们是战士，手是用来拿长矛和凶兽搏斗的。就你现在这副虚脱模样，一只獠牙猪都能把你顶翻。熊莲，你要对乌拔取武器吗？我是断角鹿神选上的天宫乌，在黑羽部落，我的话就是活命的法则。黑羽战士熊离，听凭乌的吩咐。熊灵，带4个力气大的去后方沙地挖3个连环沉淀坑，要有落差。清河，带跑得快的去河畔挑细沙和碎石卵，越多越少。剩下的人烧炭砸成指甲盖大小。哇，这是某种上古祭祀吗？别问为什么，照做。走。第1层，拳头大的碎石做基底排水，木炭层压实，这是核心。不能让水走捷径。这水倒进泥沙里，不会更脏吗？倒。还不能喝。过滤只能去掉杂质，水里的小东西还没死绝。有古锅能烧煮。冒大泡后还要继续煮。慢点，一点点喂。阿妈，我饿。阿果，新巫用大地的骨血和火焰的残骸编成神圣的网。人水洗魂，葬内天宫。水干净了，但连个像样的杯子都没有。清河，附近哪里有粘土？偏黄或偏红，捏着很黏，干了会裂。东边2座山外有条干涸红土沟，那里的泥一下雨就粘脚。就是那里，叫上熊滩，带人去挖泥巴。发财了。石头和草根全挑干净，一丝都不能留。
把空气挤出来，不然烧的时候会炸。风干，不能暴晒。热气要在里面循环，这是升温的关键。泥巴是活不长久的，风一吹就散。撤火，封死通风口，让它自然冷却。熊林，拿你的骨棒砸一下试试。新屋让泥土长出了骨头，大地生谷了。黑羽熊林誓死追随新屋。我喝点水吧。今天谢谢你，阿果活下来了，族人也第一次敢喝水了。别谢太早，水只是第一步。黑羽部落就剩这些人了。不是，首领石兰带着几名图腾勇士出去狩猎了，已经3天没回来，还有一些幼崽被赤脚部落抢走了。如果首领再不回来，黑羽就真的没人能撑住外面的兽群了。那就得在他回来之前，让这个营地先别死。哇，首领不行了！这是我们的新屋，他不是那个无毛灾星吗？首领，他不是灾星，是他找出了毒水，让族人第一次喝上了干净水。也是他教我们烧出陶杯陶罐，保住了部落的水。你们出去打猎，连口盐水都没喝。赤脚赶走我们时，抢走了最后一块岩石，我的手已经握不住毛了。白牙商队，他们手里一定有盐。哟，这不是黑羽部落吗？还剩这几十条丧家之远啊！巴图，黑羽需要盐，怎么换？3张完整剑齿树皮，或者10名青壮劳役替白牙商队搬矿1年，不2钱。你做梦！一袋下等盐，以前顶多换半张风狼皮。你们是流亡者，30天后就是兽潮，早晚是凶兽肚子里的肉。把你的破石头收起来吧。那玩意儿狗都不吃。你是谁？无毛废物也敢这么跟我说话？放肆！这是我们黑羽的新屋。这是水，怎么会这么干净？我从没见过这么干净的水。红石滩的盐在哪儿？北边，峡谷北边有个红石大坑，坑底全是黄岩石，沿着干河沟走。我为什么把神赐的容器给他们？那玩意儿有泥巴，一天能烧几百个。化温水清洗伤处，再让他喝1碗。这个只能应急，真要吃还得看我们自己的。桑枝，我叫桑枝，我没有偷懒。从现在起，你不需要只照顾幼崽了。清河、熊林还有桑枝，带兽皮袋，跟我去红石滩。这里是受诅咒的苦地，吃过的人会倒下。不是诅咒，是精盐矿，把最白最密的刮下来。够了，回营，今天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盐。桑枝，
把白土倒进去，加净水，搅到水化不开为止。过滤出的水倒进锅里，死命煮。很好，速度就这样，别抖。灰婆，拿一把烧透的草木灰。脏东西出来了，桑枝，准备撇。对，就这样，不能留。撤火！首领，尝尝。这是真言。从今天起，黑羽的战士听我号令，但黑羽的未来，听吾的号令。听吾号令。水有了。盐有了，但这只是不渴死，不虚弱死。30天后兽潮爆发，你们出不了营地，没有储备粮，我们都会饿死。桑枝，出列。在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部落的肉仓管事，把所有肉切成条。用今天熬出的盐腌制，大木架点松枝，给我熏！我要建立黑羽第一座烟熏肉仓，顺着纹理切，每条不能超过2指宽。他连水桶都提不动。心无旁骛。我看中的是你这双不会发抖的手，看准纹理，下刀。好刀法。抹盐。每一条都要均匀，储粮不是靠运气。烟要包住肉，火不能直接舔上去。这肉不会坏了，哪怕大雪封山，哪怕兽潮围城，黑羽幼崽也不会再饿死。从今天起，肉仓的入库、出库、木架和绳结，全由你说了算。桑枝，绝不让新屋失望。你们以为有水有肉就能躺着等兽潮过去吗？30年后的赤月兽潮，是成千上万的凶兽，断了手也能用嘴和脚搓绳。在黑羽部落，没有废物，只有放错位置的材料。我要成立天工坊，
老的走不动，就坐着打磨剑杆；伤了腿就削木屑。醒悟，我的左手还能动，我能打磨10足，我能搓绳，我搓的绳子风狼都咬不断。一部名为天宫的战争机器开始轰鸣。一介角狼来了，我一斧就能劈翻。看到那块包3层虎皮的木把了吗？还凑合，睁大眼睛，这叫物理杠杆。这叫手臂的力轴。这不可能，没什么不可能，他只是把你的手臂延长了半米。巫术很神奇，但科学的暴力同样令人迷醉。让天宫坊连夜赶制30把，配给所有能拿动矛的人。底座和轨道能做，关键是弩臂。是不是木头太容易断？如果像编绳结一样，一层层缠紧，会不会不容易断？桑枝，你真是个天才！清河，有何吩咐？有没有弹性极好又拉不断的寿金？库房里有祖屋留下的6阶铁角锡主背金，刀砍不断。拿来，全部拿来。上仙！保护新屋！雄龙，角度抬高3寸，瞄准侧腹。去死吧！原始时代的野猪！他们没死，还有王鼎才有的神武。必须禀报首领，黑羽有天大的宝藏。探子回去了，赤脚部落的杂碎们，准备好承受天宫神城的怒火了吗？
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黑羽最害怕的是失去您，部落选出最强、最手巧者侍奉您，愿您留下天宫血脉。不是，我就想睡个觉啊！大荒人、感谢人都这么直接的吗？今天能塞4个，明天就能塞1屋。不行，立规矩，马上立规矩！都认真听，现在开始立规矩。第一，不准乱靠近我；第二，分2班守夜；第三，天宫场记功分，谁贡献大，谁在谈奖励。听懂没有？听懂了。原来巫师在考验我们，我明天一个人干3个人的活儿。清河明白，这就去门外守夜。心无高义呀！为了黑羽大局，竟能压住神明欲火，黑羽有救了。总算糊弄过去了。许愿大人说了，功分最高的能换最好的肉，我要拿第1。桑枝大人，我这是第3根了，记上。桑枝大人，继续。赤脚部落。迟了，滚出来答话！把造水、制盐、烤泥巴的法子全交出来，还有那架能射死铁背兽的木架子。那个新屋也跟我回赤脚做奴隶巫医。你做梦！揣夫是陆清河，世盲之道在炼寺最成花。我们可以进贡一部分盐和肉，但新屋和天宫树是黑羽生存根本，不能交。想要不给，那就杀光你们，我们自己拿。你就是那个无毛新屋。既然是来参观的客人，动不动拔刀，未免太不文明。想要天宫树，可以。先睁大眼看看，你们面对的是怎样一座城？这是碳沙过滤池，喝了不会死。这个100步外能把你们连人带马钉穿。30天后，这面墙上会架30台，交叉覆盖。现在试试弩车准不准，还是回去叫你大哥来？哼，给你们1晚，把盐、肉、陶罐、弩车都打包好，明早不交，黑羽鸡犬不留。明早怎么办？我们打不过他们。谁说要正面打？饿狼守着肥肉，能忍1晚不偷吃吗？天黑后，所有篝火熄灭。你带2名敏捷战士埋伏库房顶上，把弩车推到阴影里，上弦瞄准库房大门。我给过他们做客人的机会，既然他们想做强盗，就让他们永远留在黑羽地基里，做城墙的肥料。白天那个新屋不过是在撑场面，真正关键的是营盐图纸，还有那个叫桑枝的少女。把线索带回来，拿到图纸，黑羽的根基自然会动摇。他们果然不懂防御。
你敢动我，我大哥会踏平黑羽。我最讨厌别人在我的工地上捣乱，尤其是抢我的技术人员。这些人留下，你，我留一条命，因为我需要一个邮差。滚回赤脚，带上这些信物，告诉你大哥，黑羽不贵。想要我的城，30年后，带着500人自己来撞个头破血流。黑羽不贵，他们有能射穿铁背兽的大木架。前锋营100骑，立刻集结！踏平黑羽！碾碎他们！他们想冲进来，必须经过这片沙土。支撑地表的岩柱都敲松了，只留一点连接处。很好，第一道防线，等他们自己踩碎。壕沟2米宽，3米深，底部硬木刺已经铺好。他们绕过第一道，也会被逼近第2道。第2台弩车组装完毕。2台弩车能形成您说的交叉火力网。黑羽能不能站住脚，就看今天。今天，让他们看看什么叫天宫的愤怒！天宫，天宫，天宫！前面就是黑羽了，营地。天宫无眼。地层承重极限最弱的乔根仙境，承重极限，崩盘吧！给我上！都给我往中间靠！长矛手接阵！退下。我们打赢了赤脚100精锐。天宫神王，黑羽万胜！我怎么了？血皮兽、成虫，赤脚核心区的坐骑都感染了。赤脚主力没来，不是看不起我们，是他们自己也在逃命。
全都停下！赤月提前升空了。受潮不是还有20多天吗？赤脚不是来征服我们，他们也在逃。真正的受潮已经来了。提前了，这是黑羽的绝路啊！30天，只剩10天，哭喊挡不住外面的畜生。老天只给10天，我们就用10天，把峡谷变成他们的坟场。组织府兵和副让，清理内洞，熏肉精盐全部搬进去，把红土沟粘土和石灰怀都运回来。城墙再加厚2米。护屋队收缩防御，今晚开始城墙轮流死守。听屋的，动起来！谁敢再跪着等死，老子先把他拖去搬石头！两班倒，人歇锤不歇。再厚2米，城墙表面全部刷防虫浆。这里不能漏，哪怕一条虫进去，内洞就完了。喝口水吧。是不是觉得我这个新屋像个疯子，把你们当成牲口一样使唤？您是在把尊严和活路一锤一锤砸进地基里。清河这条命是巫从绝路上捡回来的，等守住这一关，清河愿按古老图腾仪式，把生命与图腾都献给巫。好，等全城建成，我陪你跳第一束封路舞。警戒！那批妖魔正在逼近！不是凶手，是人。后面有兽潮追着。开门，放我们进去！救救孩子！北边领地全塌了！30天前你们抢走岩石火种，把我们赶来死地！不准开门！不准开门！
赤脚该死，但孩子是无辜的。赤雷是杂碎，但赤脚有顶级土木九式血脉，若能收服，对扩建有用。第一，赤脚所有勇士立刻把武器扔进护城沟。脱甲，双手抱头，跪姿接受捆绑。受潮结束前，你们是戴罪劳工。第二，30天前从黑羽抢走的岩石、火种和幼崽，活着的送到侧门，死掉的，以后用你们的命在天宫房里10倍劳垛偿还。第三，你赤雷平民入城后，交出大神灵骨牌，然后向后转，拿着你的刀，挡住第一波冲击城墙的凶兽，向黑羽死去的灵骨英灵谢罪。黑羽的新屋，你是个狠角色。赤脚所属，交出武器，入城求活。孩子先过清洁区，衣物抖净，再进内洞。哇，兽潮撞墙了，打不打？黑羽的战士们，看清楚，我们建了5天5夜的城墙是用来干什么的？弩车，全攻卯塞，给老子放火！守住了，第一波守住了！不用图腾之力，不靠肉身搏杀，这就是天宫术。怎么了？不知道，好像有什么东西过来了。这东西不是我们能挡的。破不了黄。快退入内洞，城墙能缓掉一部分冲击，我们还能走后山密道。退，往哪儿退？没有绝对无敌的结构，只要洞子够大，角度够准。先开步骤！僧智，都在这里。
城醒了！就是现在！赢了！天空神王，吾主万岁！天空神王，吾主万岁！力量不是大荒唯一的法则。赤脚已死，从今往后，大荒再无赤脚。我赤雷愿为天宫神城门下第一走卒，万死不辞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不再是流亡者，也不再是黑羽残部。这座城名为鹿鸣。鹿鸣神城，鹿鸣神城，鹿鸣神城，鹿鸣神城。